大家好，我是大姐林祖玲。大家好，我是二姐林祖琪。大家好，我是班姐林祖怡。欢迎收看小熊的戏一天。跟来！这是宜兰的三星，我有熟悉三姊妹啊，因讲甲因斗3工就要换这青拖啊，唔知是为虾米的。哦，啊，我看主机就伫遮啊，无咱遮来去看卖，行。有听声啊？哦。原来就是安尼叫我穿青拖啊！恁看，祖玲，姐姐要来扫我。你在扫这啊？挑一个棍啊！挑一个棍啊？是传给我的啊？对。啊，烫下落去是吧？对。好。你在斗3工愈这？对，愈游泳池边啊，拢有一撮刷刷的，嘿，啊，愈好清气。好。啊是安尼愈？对。是安那个愈这？这逐工人客客房，阮就爱来洗游泳池啊。哦，逐工洗哦。对哦。所以祖玲你拢会来斗3工？对。啊，你带2个妹妹做回来安尼？对。伊是来斗3工，还是咧捣蛋的？捣蛋。捣蛋的，你家己讲伊是捣蛋的。你逐工嘛拢会来斗路啊？敢会？会啊。会。啊，袂感觉足忝的，你看，哎，一直撸一直撸。录完的时候它会生水。哦，撸完的当生水，等要算啦。骹手较紧的啦，较慢的啦，无恁等拢免生水啊啦。来，啊，我入去内底摒扫哦，我检查者哦。好。这是阮爸爸，伊叫做林义全。你莫看伊的外表生这么恐怖，但是伊对妈妈足温柔的嘛，足体贴。我是话恐怖啦。你无吗？哪有？阮每一场的比赛，伊拢有去看，伊拢为头看到尾对无？因为你甲我拜托的，我甲去。我有甲你拜托有啦。啊嘛，恁爸爸你来看我比赛。好。等者，二姐、甲班姐，你两个捡破去的球，放伫这落仔底。啊，大姐，你就甲这裤脚黏黏者，有头毛啥，拢完成了后，恁3个出来摕桌布，为2楼开始切到楼骹，有听到无？啊我咧。啊，你吼学是嘛爱斗扣球。斗扣球。嘿 ，go，快上捡到一个球哦，有汤啊，有汤啊，好食哦。啊，我嘛要食汤啊。嘿。带你来。好，嘿，子琪，你去内底倒扣出来。有你有扣到哟？再个有吗？好，好啊，老师啊。哦，起来加油！紧，等我后排。你来看这强劲。哇，今日这样。哦。好，咱即摆是扣这是安怎要甲扣起来？容易破去啊。破去啊，哦，就是安尼啊，落第二是因为有囡仔有头毛会在你内底。哦，嘿，啊有火营养，啊咱爱等下爱来切者，较袂囡仔耍的时阵会拍骹手啊，会过敏。一个哦，那这个有一哇。大姐等下要落来哦，咱袂使互伊着着哦。紧来，咱内底讲有无？万姊你无入去看，内底讲有无？紧加油！这大姐要落来啊！我要落来啊！哦，紧，大姐来，紧，大姐来啊！哦，大姐好啊！嘟好。搁一粒，来，你凉者。后边遐搁一粒。嘿，凉者。嗨。哇！来，你拢来摕桌布的哦。啊对，搁来摕桌布。嘿，子琪，你去摕桌布来。安尼破去的球拢捡好啊。哦，你去楼顶等桌布。咱你去摕桌布去哩。好，啊你摕桌布为2楼切落来。
来遮斗3工，介意，毋过你敢袂感觉讲啊，足忝的？袂，我用好。有当时啊会，有当时啊会，啥物时阵会感觉足忝的？哎呦，走啊！人客拢甲球放去顶头。哦，因拢安尼四界等、四界算安尼，对，阮就搁爱甲捡。万姊嘛会安尼斗3工是无？对。啊，恁感觉倒一项工课上歹做、上辛苦的？拢袂啊。拢袂，拢算还好尔。对。我也去过。那安尼恁斗3工敢会摕着，就是爸爸妈妈敢会互恁钢琴。薪水还是互恁啥物奖励？也用贴纸。贴纸啊？所以有斗3工的人会当摕着贴纸。会分50块，啊无就是100块。哦。阮全部去好。上上摆，大姐出卖。当时还是万姊。哎呀，你迄种比迄高水的。好，安尼讲切好。落去啊。好，行。这是我妈妈，伊的名叫张彩婷。伊用煮真好食的物件，互阮食，啊，伊个生真水。你是向摕糖仔食，讲的较甜啊？伊的喙齿个生真水。那我去你心目中安尼哦，啊，敢有啥？你收一个毛啊遐？你弄安尼直接跳落去啊？啊，拢袂寒哦。对。哦，弄你这样游泳啊？对啊，这样敢教诶。哦，妹妹才3岁尔就这厉害。安尼咱要比赛一届看卖无？好。好。1、2、3，go！快点！我帮你加加的哦，好你。我偌济钱？安尼是1000块。好，多谢，拜拜。指令子起来，当年我讲，来进来。英语班有抄啊？我们你在食啥？两个，哪有两个？我不要你讲。你要陪我食？你倒位来？那这大张啊！去上去带恁去办。爸爸，爸爸哦，爸爸为着要办零件，甲规张找了。恁大咧算啥？我刚刚是毋是有听到有人咧哭？有啊，伊去考。是安怎伊咧哭？我有叫因教我算，啊伊讲因讲，伊伫遐家己的菜，我爸教我算，啊有一直袂使。啥物叫我吃？阮想讲要算，阮2个车好，啊伊遐做救护车。嘿，啊伊无想要做叫我吃，啊伊就袂得啊，就开始哭啊。啊恁若安尼冤家的时阵要安怎？拢是谁甲谁一个？因2个一个。哈，你家己一个人哦？无差我有爸爸妈妈。啊你袂感觉足无聊？会使看电视啊。啊因2个，个讲莫甲大姐吵，莫甲大姐吵。哈，是安怎？我毋是讲你听，我安尼甲恁妈妈讲。你甲我讲啥？因2个拢真烦。你两个拢真烦。啊，毋过你敢有甲因一个的时阵？拄啊，应该是伊家己一个，恁2个一个。所以你有时啊甲伊，有时啊甲大姊哦。啊，你敢会甲爸爸妈妈斗？会啊。讲因2个安尼，啊，爸爸妈妈会听啥？伊的2个，伊的3个拢处理。3个总处理，啊，应该会甲因修理。大姐拍10个，我拍9个，啊因自己拍3个，拍几回我拍几回。哈我今仔8回，今仔10回。
阿姨今仔扫。啊，安尼毋就足衰，10岁爱用拍十个。无要紧啊。无要紧吼。啊，你即摆是你是厝内上大的大姊嘛？啊，你敢会想要有一个姐姐还是哥哥甲你照顾？要，你要是想要做大姊，为什么？会使家己两个。会使家己两个咩？会使家己管，对了，对无？一个他的上，两个他的三，四个他的困，五个公君，六个好家书，七个乌阿米，八个九个干点包。 大个浪大咯。安尼想要问看为虾米啊？就是会想要带因安尼做回来，这种山的还是大自然遮安尼行？因为阮三个囡仔拢无介意看电视，嘛无介意看，嘛无去看手机啊啦。有影无？啊，因自细汉，我个是互因擦骹球，算练因的来爬山练因的体力。啊，体力，因为骹球嘛是安尼一直走对无？ 因两个去我操正正，练因的骹力。因为拄好去宜兰这边土地有遮的环境啦，哎，有影呢。所以我互伊接受的物件较无共。嘿，你有听到什么声无？水清的声。嘿，辣椒人要搞啊！哦，有呢，看到水啊！万姐会使无？加油！好，我行车。你看，迄个是东牛，倒位？有无？啊，我有看到。你坐吼。倒位？那边哦，有。那边去大条。你听，你互我爬看，这只算大只的啊，细只？啊袂，你个细只。这只够细只？哦，遮大只的啊！有啊。头家牛来啊，搁送你一只。我种大只，哎，你这很嗲，这大只的呢。除了这区，恁搁会去倒位耍？哦，我到去更好。不不，顶头遐会使啊。啊，真水哦。啊无，咱同个去。去你看下。有呢，看到水啊。哎呀，队友好啊。好，最后好。有车无？哦，行。进来。啊，主任，恁拢来徛去倒位耍哈？民宿。民宿哦，恁会为遮徛去到民宿，遮徛起来偌久？啊是有半路停起，我觉1-2点钟。哦，半路停起来爱徛1-2点钟。对。我妈妈讲了，我想我妈妈爱滚耍笑的，想袂到是真实的。你袂感觉是安那要练遮久？啊，毋是平常时就有咧走啊？无，我无。你感觉你的体力敢有够？啊袂。啊袂，你要练到安怎才算是足厉害啊？走过爸爸吧。走过爸爸即摆也走袂赢，你已经是全校第1名安尼，安尼爸爸应该是上厉害的哦。好，加油，咱继续安尼甲练落。看伊像有吧？有吧？有无？有啊。有刷刷的无？要看着。小花菜，刷刷个先个背，用倒步个切个背裤骹，吼，注意啊！啊你啊，切个背裤骹，咱就过来同齐起裤骹，好，吼，一年仔倒做。那有嘞。这嘛有吼，哪有可能？有刷刷的吼。跳舞。哦，忘掉啊！我搁忘掉啊！哎，哦，你忘掉啊？我有上面。你忘掉啥？我可以。啊，迄我的手啦，毋是钱啊。这个。各位，用皮肤。啊，你创啊？你是毋是咧偷偷咧休困啊？好，好，拢无，拢无，安尼代表有清气啊，安尼会使啊。好。好。停油！你奈无来笑，笑！，OK，进来哦，老金就厉害，加油哦！
哦！进来！加油！你点要抢着啊？进来，OK。哇，我输啊，互你抢着啊！无咱先过来开讲一下，这是李子啊，这是啥？刚刚这是伊之前无看到。的同学，啥伊的同学，你是你同学？嘿，伊的同学，啊，敢有你的同学？我的同学家。哦，恁两个是同一年的。啊，是对你今日是来练习哦？对，毋是来招出来算吧？啊，刚刚招出来算尔。对。啊，平常时啊，恁拢会伫遮就是训练啊啥对无？因为我看你穿这衫是毋是？佮有写学校的名是毋是？你是拍学校的迄个球队？嘿，伊嘛是。你嘛是？我是球队。我有去异地训练。异地训练哦，去到倒位？新竹。嘿。啊，李志你敢有去？你无啥那你无去？我选谁啊？我训练。我姐敢有去？你敢会甲拼过？你敢想要甲伊共款？无想要甲伊共款？你妈你啊无你袂啊？你敢有感觉大姐就厉害？你看伊安尼踢骹球安尼走来走去，啊，迄技术安尼，就好。你敢会想要甲伊共款？你的偶像是啥？爸爸，爸爸是你的偶像。爸爸较早过会晓吊挂金弓，吊挂金弓是啥物？是啥物？就是安尼踢。哦，倒挂金钩安尼哦，安尼甲球踢入去哦。安尼咱继续练，练讲看你倒挂金钩踢入去，好。迄一天的第一课，咱今日要教啥物？今日要教骹球的基本动作。哦，安尼第一项要教啥？听球，停球。哦，这就是停球，当时会用到。就是球啊进关上会使来停落来。安尼咱搁讲一解。停球。好，啊，第二个动作是啥物？点球，点球是安那？哦，安尼叫做点球，当时会用到点球。就是掠球点。哦，练习的时阵训练球点，这叫做点球。安尼咱搁讲一解哦。点球。好，啊，过来第三个动作是啥物？搬球，哦，这叫做搬球，当时会用到搬球。过人的时阵，过人的时阵袂使互人抢着，就要搬球。安尼咱搁讲一解哦。搬球。安尼过来第四个动作是啥物？下球，哦，哎，安尼甲下过，当时会用到下球。嘛，共款是过人的时阵。过人的时阵，安尼咱搁讲一解哦。下球。安尼大家学会晓袂？你只来，是你只来。好啦，哦，这啊番薯哦，这里吧。刀啊摕来，这句是啥？番薯哦，阿妈挂掉这啦。哦，我来。好来，哦来哦真济。好，去学，你去学。万子啊紧来哦，这啊讲正的上好食的番薯哦。那你才高下，你唔知哦，这高下来收啊。你唔知阮园的就是安尼哦，较咬。这个上大机，那是学着伊的收啊。哦，你啊，哦，比你的头较大。你看下这哦个，哦，来这真济啊，这来。阿妈，卡内底是啥物？高高香诶。今日高下，高下紧走。高下。哦，我的卡，我的就听过。太用高下。阿妈，你来卡我好啊！阿妈来考堂，看者。阿妈家己去讲啦。行。阿妈有番薯苦啦，这高下伤济啊啦。这个算上艰苦。这是我阿妈，伊叫做老彩云。是哇，你就知我叫老彩云。伊拢种足好食的物件，还有煮足好食的菜啊，搁切水果啊，互我食，搁做迄牛冻，互我食，足好食的。好倒来，要做戏，欢呼三，欢呼四，欢呼情家千五十落来看戏，为着脚到得气，为客比行半死。呀！
阿祖，啊，谢谢你，对啊，谢谢你甲我饲大汉。你细汉照顾我，换我即摆照顾你。你照顾我，我长大啊，还应该照顾你啊，啊，都爱照顾我，对吧？伊名叫阿文，但伊只叫蓝皮。阿公，你那个大姐煮的，迄饭较好食吗？呀，我讲大姐煮的你好食无？嗯，不会。还好，无我想的遐尼恐怖。那我记得。互伊等下，生鱼仔就是爱时间。啊，这白菜咧是啥上爱食？我你嘛是爱煮一项家己爱食的。伊有做大姐的样啦，因为足侪囡仔无想要学这个，甲伊喷掉的垃圾，伊卖。啊，你家己看咯，哎，对你哦。快成功哦！紧张紧张，加油你会使！哇，无要紧，去看看诶，看两个无人知，无人看。啊，咱来系啥物？系啥物？很累，女。很累，好，安尼，天空啊，安尼，系叫我去。好，搁拿者。拿者，我甲你倒三工。你高碳茶迄个。做工啊！伊连食饭啊，竟然斗胖哦。哦，哇，我送诶。阿祖，阮大姊讲，伊拢是伊负责甲我做底饭诶。知影你食偌济个啊？啊嘛，拢伊迄落啊，拢伊来。拢伊底，啊嘛拢伊放的啊。哦。啊，我负责讲伊煮的菜哦，我已经互我做者。一人负责一项啊。啊，我是负责迄落啊做食的菜，我硬，好。我负责硬甲我甲你食。讲，足好食诶。你看阮班子啊，酷酷食啦，听袂落。妈妈帮我买鱼啊。好，无问题。这大姐真诶，他，安尼我嘛无客气啊。来食看阮大姐真诶。好食诶呢。伊我甜，系啊，而且我有加啊甜我老甜，对，所以你拢有食到伊煮诶，拢是伊煮诶。知道哦。真正诶。你看家己咧食，你是家己，你感觉是安怎？挺欢喜啊。真欢喜，所以你嘛足欢喜看到大家安尼食甲足欢喜诶，对吧？毋过我有发现啊，因其实足罕的咧耍手机啊啥的，对无？因为细汉拢阿祖带的，对不对？阿祖也无手机啊。原来是因为无。好，你食完啦。哦，你真好，你大姐面煮完呢。你敢介意大姐煮的菜？妈妈大姐拢好食。拢好食，足好讲话你啊，足感动的哦，食到流目屎哦。我细汉的时阵，阮爸爸妈妈较罕呢有时间带阮做伙出去耍，啊，即届甲因安尼出去，我就感觉哇，足幸福的。而且因的活动拢是较室外的，比如讲撩溪啊、爬山啊、骑脚踏车啊即款的，所以我就感觉讲哇，甲因兜做伙出去安尼有影足欢喜的。而且我嘛是阮兜上细汉的，我嘛有一个姐姐，所以我其实无体会过做姐姐的感觉。班姊啊、甲二姊嘛是甲我当做大指头啊，安尼嘛是算是讲，互我细汉的梦想有完成啊，做一个姐姐安尼。啊，希望因会当感情安尼继续足好，以后伊一定是足好的朋友伴甲姊妹仔伴。你我小拄伫迄一天，你看伊唱，修成的迄一天，修成哎，安尼拍过吼。阿娘，好，啊，你讲拢共款拿，你种拍过来呀？无这条。冲辣椒的。我要打电话到总统，你来打出去。来，你，妈妈来。去干嘛呀？你干，我给你看。阮这教练就大声的哦。你看不见。你有过来，我甲你看。哇，那真大。